向两千空中急转弯，连续铜滚，独特的招牌动作幻象摇滚赢得满堂彩，机身还有特别涂装。幻象两千来台20周年，涂装施工过程曝光，空军499联队弟兄先将机身清理干净，首先在机腹涂上联队所使用过的各式战机剪影，象征薪火相传。战机唯一在机上融合风雨龙形象的图腾，由新竹市府设计，这也是军方首度与地方政府合作。 F-16 20周年也推出第二款彩绘机，邀请军事画家许良启设计，以814空战胜利80周年为主轴，并将霍克三型战机与 F-16 战机融合在图像当中，大受好评。比较简单，第二个太复杂了。这款吗？看起来比较简单。里面那个吧，比较简洁。除了纪念涂装，战机通常也有队徽，二战抗日的飞虎队、飞鹰战斗机上的老虎队徽，还是华特迪士尼亲手设计。IDF 上的喷火龙、兔宝宝、大野狼也是迪士尼操刀。毕竟飞机在空中飞行，它比如说从地面到高空，这个温度的差异非常的大，然后还有像你飞行途中这些，比如说跟空气之间的摩擦，这些都会有很大的影响。还有比如说你的会不会造成飞机的重量的改变，还有对飞机蒙皮它的材质的一些，比如说有影响。那这些都要考虑到，所以它会有特别专用的涂料。F-16 幻象2000捍卫台海20年，纪念款涂装涂检传承前辈精神，翱翔天际，坚守岗位，继续维护和平。记者黄新成、周世平台北报道。